大家好，欢迎来到学识 Plus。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艾萨克·琼斯所著的《改变世界高管的顶级饮食法》这本世界级畅销书。作者是为全球顶尖的商业人士、好莱坞明星、沙特阿拉伯王室成员以及世界知名企业的高管们提供饮食建议的专家。在这些被称为顶级的人士中，没有人会轻视饮食，他们身处竞争激烈的环境，需要每天保持出色的判断力和生产力，因此他们非常重视饮食对大脑、身体和心灵的影响。通过这种重视，有的人不仅治愈了糖尿病、抑郁症等疾病，还有的人在1个月内成功减重了8公斤，并显著提高了工作效率。更有甚者，年收入相比前1年增长了1.5倍。许多人在经历这些巨变后，深感震撼。你也可以通过观看这个视频，改变和告别过去的自己，从而创造人生的奇迹。本书特别强调的方法就是改变油脂。我们每天都在摄入油脂，但大家是否知道平时摄入的是哪种油呢？是否意识到油脂类型对您的大脑功能和身体状况有着重大的影响呢？改变人生其实很简单，那就是改变您摄入的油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摄取好的油脂会带来奇迹；第二，糖燃烧和脂肪燃烧；第三，具体应该摄取哪些油脂。首先是第一个部分，摄取好的油脂会带来奇迹。如今市面上有许多关于健康饮食的书籍，讨论水果对身体的好处，禁止食用人造黄油，推荐地中海饮食等等。通过改变饮食，每个人都可以显著改善自己的身体状况。不仅如此，饮食还可以提高脑功能，改善睡眠质量，甚至调节我们的心理状态。在我们的听书学识频道中，也多次强调了饮食的重要性。然而，许多人觉得实际操作起来非常麻烦。但这本书所提倡的通过改变饮食来创造奇迹的方法，其实非常简单。关键就是减少糖的摄入，摄取健康的油脂。仅通过这2点，您就能获得一个不易疲劳、远离疾病、不易发胖、健康年轻、思维清晰的高效人生。作者断言，只要摄取好的油脂，这些奇迹就会发生。好的油脂指的是尽量少加工、接近自然状态且没有变质氧化的油脂。我们将在第3部分详细总结具体应该摄取哪些油脂。但首先，请大家记住2个要点：一、不要摄取过多的糖；二、选择并积极摄取好的油脂。摄取好的油脂的最大好处之一是可以显著提高大脑的功能，其次可以防止因炎症和慢性炎症引起的疾病。好的油脂能让大脑运作得更加清晰，提高记忆力和专注力，就像润滑油一样，使身体的各项功能更加顺畅。油脂越好，健康的效果就越显著，身体的细胞会不断更新。如果持续摄取好的油脂，细胞会用这些优质材料重新生成健康的细胞。相反，摄取不好的油脂，身体就会使用这些劣质材料，导致身体状况的恶化。为什么好的油脂对身体有这么多好处呢？这是因为人体内有60万亿个细胞，而细胞膜是由油脂及脂肪所构成的。如果细胞膜是由不好的油脂构成的，身体的各个部分就会出现问题。此外，大脑的重量中有60%是脂肪，可以说是一个脂肪团。如果这些脂肪是由不好的油脂所构成的，脑细胞之间的交流就会不畅，大脑的功能就无法充分发挥。那么，为什么要限制糖的摄入呢？一句话来说，糖会阻碍好的油脂的作用。人类的身体并不是为了以糖作为主要能源而设计的，摄入过多的糖会给身体带来巨大的负担。接下来是第2部分，糖燃烧和脂肪燃烧。在这一部分，我将解释为何我们应该利用脂质而不是糖质作为能量来源。我们的目标是通过摄取良好的油脂，将我们的身体从糖燃烧的状态转变为脂肪燃烧的状态。实际上，我们的身体并不是为糖燃烧状态而设计的，这是因为从远古时代起，
人类就依靠储存在体内的脂质来对抗饥饿。我们人类在过去约400万年里，一直依靠脂质生存，而只有在最近的1万年里，我们才开始从谷物中获取糖质的能量。这意味着我们的身体更适合脂质燃烧。通过将能量代谢系统恢复到适合我们的身体状态，我们可以最大化我们的日常生活和工作表现，同时改善现代社会中常见的问题，如癌症、糖尿病、抑郁症和肥胖。目前，我们的身体主要依靠糖质葡萄糖作为能量来源。在过去的1万年里，我们一直在使用这种糖燃烧系统，特别是大脑，它主要依靠葡萄糖作为能量。然而，我们还有另一种能量来源，那就是脂质。大脑同样可以利用脂肪酸分解产生的酮体作为能量来源。换句话说，即使不摄取糖质，我们也可以通过脂质获取足够的能量，这对我们的身体更加自然和高效。为了便于理解，我们可以将身体内的能量储备比作2个燃料箱，一个是糖质燃料箱，存储在肝脏中，以糖原的形式存在，可以迅速提供能量，但最多只能储存约2000千卡的能量，而我们每天至少需要1500到2000千卡的能量，这意味着糖质燃料箱很快就会耗尽。另一个燃料箱是脂肪燃料箱，存储在全身的脂肪细胞中，尤其是皮下和内脏周围。这个脂肪燃料箱可以储存约4万千卡的能量，是糖质燃料箱容量的近20倍。依赖容易耗尽的糖质燃料箱是非常危险的，而我们的祖先则是依靠脂质燃料箱生存下来的。在现代社会中，顶尖人士需要在竞争激烈的环境中保持最佳的状态，糖燃烧系统难以维持稳定的能量供应。因此，如果我们想改变人生，让身体变得更健康，并获得高效的生产力，我们需要将身体转变为脂肪燃烧状态。那么，究竟怎样才能从糖燃烧转变为脂肪燃烧状态呢？方法其实非常简单，就是将糖质为主的饮食换成以脂质为主的饮食。我们的身体会优先使用我们摄取最多的能量来源。如果我们减少糖质的摄入并增加脂质的摄入，身体就会逐渐开始使用脂质作为主要的能量来源。我们的目标是摄取对身体有益的脂质，逐步将身体转变为脂肪燃烧状态。接下来是第3部分，具体应该摄取哪些油脂？前面我们已经讨论了避免糖质并摄取优质油脂的重要性，以及将身体从糖燃烧状态转换为脂肪燃烧状态的重要性。在这里，让我简要介绍一下油脂的种类。油脂大致可以分为2类，饱和脂肪酸和不饱和脂肪酸。不饱和脂肪酸又可以进一步分为3种：Omega9、Omega6和 Omega3。其实并不复杂，只需要记住油脂主要有以下4种：1. 饱和脂肪酸；2. 不饱和脂肪酸 Omega9； 3. 不饱和脂肪酸 Omega6； 4. 不饱和脂肪酸 Omega3。我们需要平衡摄取这4种油脂，避免偏向某一种。在日常生活中，如果经常吃外卖或快餐，就很容易摄取过多的 Omega6 不饱和脂肪酸。因此，我们需要有意识地平衡摄取这4种油脂。接下来，我将总结一下本书中提到的具体应该摄取的油脂。具体应摄取的油脂如下：1. 酥油或澄清黄油，这是一种饱和脂肪酸；2. 初榨椰子油或 MCT 油，这也是一种饱和脂肪酸；3. 特级初榨橄榄油，这是一种不饱和脂肪酸，主要为 Omega9； 4. 亚麻籽油或大麻籽油，这种油含有不饱和脂肪酸 Omega6 和 Omega3。这些油脂中包含了饱和脂肪酸和不饱和脂肪酸的 Omega9、Omega6 和 Omega3。因此，我们只需要摄取这些油脂即可。男性每日应摄取120克油脂，女性应摄取90克。需要注意的是，不饱和脂肪酸的油脂不适合加热，因此炒菜时应该使用酥油、澄清黄油这样的饱和脂肪酸油脂。不饱和脂肪酸的橄榄油和亚麻籽油可以用于沙拉或做菜后淋上，
听到要直接摄取油脂，大家可能会感到惊讶，但许多健康书籍都推荐直接摄取油脂。除了直接摄取外，我们还可以通过食材补充油脂，例如鸡蛋、奶酪、坚果、草饲肉类、牛油果、椰子和青鱼等。这些食材含有优质的油脂，可以在日常生活中多加摄取。例如，我们经常会听说吃鱼能提高智力，这是因为鱼中含有大量不饱和脂肪酸 Omega-3，这种油脂能够提升我们大脑的功能，所以我们应该注意补充这类油脂，特别是通过亚麻籽油和大麻籽油等。希望大家能在日常饮食中有意识地摄取这些优质油脂，以保持健康和高效的生活状态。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内容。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